这只小薇从南投来的，南投还草屯，一个医生介绍到学长那边去的，然后吸气呼气，他当初怀疑他可能是气管塌陷嘛，可是照出来也没有，吸气呼气都没有，然后主诉就是咳，然后他晚上咳得比较严重，但是白天也咳这样，然后你们碰到咳会咳不停的，一咳下去就会咳不停那种，有没有？很多都是 MS 加 MR，二尖瓣狭窄跟逆流同时发生的，所以你就要看波的速度在 CW 下有没有超过1.36公尺秒，这样子哦，等下看。然后 cortisone 要追，疼痛骨刺的因素要排除，这样子哦。然后，所以我们在在 CW 的情况下，你测譬如说 MR 几公尺来说哈，你要顺便量测一下，在 CW 的情况下，它波的速度是多少？这时候才是波的最高速度，不是 PW 的时候，是 CW 的时候。所以我们这时候会刻意再点一次波的速度，哦，证实在 CW 的情况下，它只有1.01公尺秒，没有超过1.36公尺秒以上，所以它没有 MS。哦，初步从这样来看 ，MR 是一定有啊，哦，很少狗没有 MR 的。然后1/1胖才9.8多，哦，然后你事实上你会发现你以这里来看，正常心房在哪里？你知道吗？这样，那因为右心房太大嘛，把整个往这边挤，你懂我的意思吗？你知道我在说什么吗？所以它的房中隔有没有？整个偏右边这边，所以表示左心房很大哦。但是左心房很大的结果呢，它1/1 才9.8，这样不符合。那可能有什么心律不整的变数，你要考虑，所以心电图你要做。然后可能有血栓的变数，你要考虑，都会把它的左心房撑大。血栓先把左心耳撑大，再把左心房撑大，这样你懂我意思吗？不见得他的心内压是高的，所以你要从血栓着手，要从心律不整着手，尤其是心房纤维性颤动，哦，你的左心房会更大。意思就是说，事实上以左心房跟右心房有没有，它的房中隔已经整个偏右边了，整个偏右哦，像这样的 case， 但是它1/1 才9.8，哦，你也不能拼命去给利尿剂，要从血栓去做加强。我的意思是这样。然后它心输出很低啦，这边才LVCI 才0.87，然后再来我们等一下。很大，然后可是它1/1反而看起来不像那么高，就是有问题。对，然后再来你看这里哦，我们讲这是第2型的肺高压，对不对？在2015年，2015还2016年的哈，他们有整理一份 MR 的资料哈，我们看一下那份资料。CKG， 哦，这一份，你看了哈，我们从 2D， 你看这边，我主要是让你看这句话而已，就是说我们肺动脉哦，它在收缩的 flow，systolic flow， 对不对？你只要是第2型或第3型的肺高压，它就直接算肺高压，这样知道我的意思吗？你往前看也可以啊、哦。我们比较常见就是 D sharp 嘛 ，A B C D 的 D sharp 啊，然后这边提到就是像 eccentric 哦，或者 concentric hypertrophy 在右心，腔室变得很小，右心室前壁肥大这种。然后主肺动脉这边提到，主肺动脉跟主动脉的比值超过0.98，哦，这样也算肺高压，哦。然后再就是三尖瓣逆流超过2.8公尺嘛，哦，压力差超过31.4啊，哦，压力差超过31.4，肺高压。然后 systolic time interval 的话 ，AT、ET 这是肺动脉哦，肺动脉
啊，我们说过加速时间会变短，所以小于58毫秒也算肺高压。然后再就是我们刚讲的，哎，这边是什么？哦，TEI 在右心哦，大于0.25也算肺高压。然后这是我们刚给你看的，我们刚看那个 case 是第2型的肺高压，哦，有个 notch 的那一种，它就直接算肺高压。这样你懂我的意思吗？它跟前面是代表一样的意思哦，代表一样的意思。第3型也是一样。第3型是什么？就是说，也是一个 notch 吗？不是 notch 是第2型。对。我们有一种肺高压是 AT 时间跟 AT 时间跟 DT 时间，加速时间跟减速时间有没有是没有改变的？但有一种是 TR 很严重，对不对？然后还有一种就是我们刚刚讲的成 notch 的，然后还有一种是影响到 AT 跟 DT 的，它分3种。对。啊，所以你第2型的肺高压，我们说过它跟肿瘤比较有关系哦。所以你只要看到第2型的肺高压，你就威尔刚可以直接改。然后再来你要去找，它可能哪里有肿瘤，哦，你要去排除。简单说是这样子。然后再来就是组织超音波，右心室前壁 EA 的比值，哦，它算 TDI 的啦，哈，叫 Tissue Doppler Image 的，哦，小于1.12这样子，小于1.12哈。然后 Global Tissue Doppler Index 小于11.8，哦，这是小于11.8，这个在谈什么就不太清楚了。Global Tissue Doppler Index， 这我可能要看后面才知道，要看原始文章啊。哦，至少我们第2型的肺高压，它就直接算肺高压。我的意思是这样，跟前面是一样的意思哦，就等同你3间半的波形速度超过2.8公尺秒以上，压力差超过31.4这样子。哦，要给你们特别看一下这个。然后2间半的疾病，譬如说发生昏倒，哦，大概跟肺高压相关性就蛮高了。这里，哦，这边提到右心衰竭跟同时有2间半的疾病哦，你也是跟肺高压有关。这样，他们有几个 case 让你看嘛，哈、哦。第6个 case， 这个全部都是期刊呢，全部都是期刊。伊丽莎的，我看一下，2012的，2012的。他把它整个整理起来，这整个都是哦。要把这份给你们吗？好啊，我丢给你们。看你讲那个什么组织做不到，是不是那个量右心的那个右心有没有？然后 EA 波大于那个是不是就是肺高压？大概是不是2个地方？你说 Global Tissue 的那个？是不是在上面那个 EA 波？哎，对，E prong 除以 A prong， 就是1除2，对，产生那个嘛，对，就2个，对。等一下再传好了，我刚主要是给你们看第2型的肺高压就算是肺高压这样，哦，你要注意有没有肿瘤的问题这样。然后这个算出来大家都一，我事实上我觉得现在什么你知道吗？3间半逆流最大的问题是什么？就是伪阴性。你说看到这样的波形，你会认为它有这样的速度吗？我问你，不会，对不对？所以你们要很注意看，它事实上是有这个线索在的。你感觉到这个波形的存在吗？有点难。我会建议你哦，你自己常做几个 case 就好，但是不要太危险的 case。把右手接软针，然后打 C， 你这个讯号就会非常强，对。那等于是说做信号顺便上个软针。对。我这样去练那个看这个。对。来看这个，你多做几次你就有感觉。对。然后 FS 37哦，那当然这个 case 都有非协同的问题，这非协同大概58。然后外肠果动脉淋巴是肿的哦，这个 case。我们现在讲咳不停哦，咳不停哦。肾上腺也是大的，因为它 ACTH 的报告都还没有回来啦，所以我也不能跟你讲。然后他也没做脑超，
哦，我只知道它的腹腔淋巴结、外肠股动脉淋巴都是肿的，肾脏有问题吗？没有，嗯，脾脏肿瘤，然后胆囊黏液囊肿，虽然 ALKP 是高的，当初是这样而已啦，脑超没有进一步做，我在等他的 ACTH。你说像这种 case 咳不停，对不对？那就是肺高压左手，但是因为他的左心房太大，但是1/1 才9.8，所以你不会去考虑给一些利尿剂，然后考虑到肿瘤的问题，所以你除非从肿瘤在着手，然后扣利总报告他也还没给我，所以有可能扣利总也有问题，你也从扣利总着手，这样子。所以说我说是给比亚过来，肺高压左手的。对，一定的、啊，这 case 都有给。然后他也是咳，对，可是我们还是有一个地方没有找出原因呢、是这样的。我的意思是这样。然后再来白马前列腺素，你一定要给，一天可以滴4次，一次3滴，哦，Bimetoprost 一定要开，尤其是晚上咳得比较严重，那就建议他睡觉前、清晨都各滴1次，各滴3滴啊，各滴3滴这样子。一天滴4次，可以滴到4次，它没有什么，它4个小时就代谢掉了，所以很快，它没有什么太大的副作用。我还没有听过说滴白马前列腺素有什么副作用，还没有听过，啊，所以肿瘤你可能要去进一步控制什么？滴在嘴巴。滴嘴巴，就是你食物啊、口水清掉，滴嘴巴就可以了。对，你说什么？你说咳嗽就都一定要给啊，肺高压都一定会给啊。所以我们肺高压，你只要你给药啦，控制的不好的啦，都会给啊。艾利根呢？艾利根呢？0.01%的，就是那个医美他们在长睫毛的。哦，这样啊。就原液滴就好。原液啊，原液不稀释的、啊。